没错，这就是一个神秘的仪式。现在我是一盆花，我是一盆花，一朵绽放着的鲜花。没有人会发现我真身其实是一只王。哈哈，来口吃的。这就是小时候不肯吃药的你。不喝不喝，难闻死了。这东西我死都不喝。你肯定是想要谋害本王。哎呀妈呀，干啥呀这是？怎么喂个奶喂个鸡头白眼的呢？乱生的呀！快出去吧。自己生的孩子含着泪也要喂完。大型约架现场，梁波气势那都很足。说打，你们倒是动手啊！狗生就是要尽情享受，你们看我这秋千荡得多舒服。做狗还是要对自己好一点，没事让主人带你出来潇洒潇洒，多享受一会儿当宝宝的感觉。谁还不是个宝宝呢？快来给我挠挠。对对对，就是这，痒死本宝宝了。太舒服了，不要停，简直要爽上天了。你的技术太棒了，我要给你五星好评。一只超让主人省心的小法斗，给颗气球都能自己玩到天荒地老，完全不需要人陪。自己一个人玩得不要太开心，你主人养你还真是轻松啊。下一步是不是每天给你十块钱，你自己都能把吃饭给解决了呀？哎呀，最近我家的仆人按摩技术是越来越好了呀，本喵甚是欣慰。这是什么感觉？好奇妙，难道是一个新的穴位吗？感觉好奇特，还有点痒痒的，一种说不出的味道。反正你乖乖摁好了，摁好了本喵我重重有赏。啊，好辛苦，快让我抱抱，让靠一下休息一会儿。哎，你好冷淡呀、啊！我找我好哥们去。哎，你怎么也这样啊？你们怎么都这么嫌弃我呀？别管宝宝了，快来抱抱我好不好啊？我也是你的宝宝呀，难道你不爱我了吗？炎热的夏天就是要来点冰爽的运动，泡个冰块澡。爽，就是这样才够冰爽嘛，太舒服了，瞬间又觉得自己回到了北极。给我再来一吨冰块，我能全给你泡融它。你们以为狗狗的歌唱水平还停留在虾嚎阶段吗？你们太年轻了，现在这些个汪星歌唱家早就已经开始自弹自唱了，就是这乐器有点奇怪。这只汪也是一样，使用着奇怪的乐器自弹自唱。
你看我干嘛？当野生动物们的尖叫声被替换成人声，会是一种怎样的感觉呢？来吧，尽情的欣赏吧。说魔性的感觉真是太轻了，简直是魔音环绕啊。